伫餐中食饭，食的是在地友善的食材。这是婚林西里一对姓谢的兄弟仔所推出的餐岛行动。这对兄弟仔是老牌子的导游工厂的第3代。回乡了后，因招一群少年人，每个月用当地食材来做出着一道澎湃的料理，吸引着各地爱食、捌食的民众来消费。为2017年到即卖，已经举办100场，已经有超过2000人来食过饭了。有的为屏东来，有的为台北来，因专工到婚林西里享用在地美食。这毋若是食一顿饭尔尔，阁来食出着婚林创新的文化。咱就来看这对兄弟仔安怎为一翁导游一道菜来推动改造家乡的力量。一场在四周都是田的餐桌，透过食物把人连接在一起。我叫谢宜哲，那现在的我其实就是一名做酱油人，那我们都自称自己叫制酱人。那做酱油的年纪已经有17年了，对，17年的经验。那其实我以前学的是机械，那从中央大学毕业。那其实以前一直以来都想要逃离做酱油的世界。我跟我弟2个人从小其实就是在酱油工厂的环境长大，在这样的环境长大下，那我跟我弟2个就是极力的想要逃离这个产业，所以我读外语。然后我弟读自动控制，然后就是想要有属于自己的事业。细汉时你捌教囡仔强悍啦，但你若好啊读册吼，你也顶啊做导游吼。但是吼，这个观念教阮到一个程度了后，咱感觉无同款咯吼。因为我感觉咱这个传统行业有伊的真正。伊的意义存在吼，你若无传落去的话，伊会失传。我感觉讲啊，这就是一种责任嘛。这个就是我拍的，对，然后文字也是我写的。其实到这个地方，你就会闻到酱油香香甜甜的味道。其实最关键的地方在于，台湾最传统的酱油，它一定是用日曝的方式，然后使用黑豆酿造。就是我爸可能酿到以后，觉得这个就是我们玉鼎新的味道，他会请我们孩子去闻，然后记这个味道。那我就不想要认识我嘛。香吗？很香，这个就是黑色莓果的香气。从1颗黑豆到最后变成1滴酱油，所以对于我们小孩子来说，就觉得哇，真的超级辛苦了。所以我们要好好努力读书，所以就一路读到了那个研究所。可是后来你会发现一件事情，就是当你学的越多，然后看的事情越多的时候，你会反过来去思考说，我们家这样子的传统产业的价值在哪？那其实你也会被爸爸对于酱油非常执着那个热情给影响，所以我就想说回来先试试看好。开始是不甘情愿的回来，因为被迫压力，就是他们希望你可以回来。其实我回来之后又离开，其实就是觉得，当时候改标签，就是跟家人，就是跟我爸有很大的冲突，因为他那时候就是很担心我。一下子改太多东西，他的酱油事业就会毁掉。然后我就说，你再不改变这个酱油就会变夕阳产业，他就很生气。刚好有人生规划，就去澳洲去 working holiday， 然后去了2年这样子，然后再回来1年，然后1整年埋头苦干。我哥可能在澳洲那2年的经验，然后他又到台北一些餐厅工作的经验，我们就延伸出很特殊的酱油料理。那可能跟甜点结合在一起，使用当地的食材，那做出一些我觉得很突破大家想象的料理，就吸引大家。第一道的是炙烧芥蓝跟番茄蘑菇酱，冬天才有的芥蓝，我先用来自土库顺水的花椒去爆它。那香气起来之后，我们淋一点我们玉鼎新的左水琥珀的那一支酱油，它是台湾黑豆。餐桌上不会只有酱油嘛，我们的来源会很丰富很广。
我们一开始也常跟斗六的三小市集买菜，然后也会跟就是认识的农夫慢慢的收集。那后来发现有些特定云林的食材，其实消费者是很喜欢的。那后来慢慢的就直接把他们介绍到我们这个场域，说，哎，我们有这样的餐会，请你来，然后你来分享。山楂100年树种在我们家的茶园已经有100年了。然后这个是我们的山楂原生种的山苹果，就是长这个样子。1个月1次，那我们就是云林的很多，像有可能是农2代啊，哈，他可能自己产业的第2代、第3代。那还有像我们自己是小农这样，那我们就是每个人就是希望可以把云林的好介绍出去，所以我们就聚在一起，每个月办这么一场餐桌。团结就是力量大。他们会经由这样的效应，然后带动更多的人来参与。飞雀餐桌的目的其实想要做的一件事情叫地域复兴。那地域复兴很简单的4个字，就是因为几个字，云林被看见这件事情。我希望大家看到是云林有一群人，然后正在做一些有趣的事情。来参加这个活动的朋友，我们可以用你们的双手一起来做这一次餐桌上面的布置。那我们就出发喽！有半个小时，让大家可以去认识这边的环境，没有那么重要，或者是它没有价值的东西，我们把它拿来当做我们今天的材料。选哪里？这里吗？这里。这样可以吗？在这个河畔或是溪畔旁边，经常都会有这种大花的咸丰草。然后，如果你仔细去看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它的颜色很漂亮。这里还有一朵。好，那你要看哪一个？我们希望在潜移默化当中，把美感的生活去呈现给大家。所以，美感生活就是把像菜摆的漂亮，你会有食欲，然后你用不同的食材颜色，你也会让菜看起来很漂亮、很好吃，也会有食欲嘛。这边的人可能慢慢的会说啊，这顿本爱夹呢，爱夹固哦。但是他们一开始当然会觉得说啊，好不习惯哦，我可能杯嘞，可能20分钟的材料，我得去做工课啊。可是一场餐会，我还要讲座，我又有地方业者的分享，我一场吃完要2、3个小时。他们一开始当然会觉得怪怪的。你可以有一个时段，你可以花稍微多一点时间，然后去感受一下。当你放慢脚步之后，你感受到的东西会有截然不一样，是美感的部分。所以无形当中，如果美感这部分提升的话，我相信我们的市容、垃圾的问题都会好很多。今天又是飞雀餐桌的第100场，所以大家看到今天的市集吗？就是这些伙伴，就是我们在云林的一起打拼的伙伴。那我觉得我们慢慢的找到一个群体，然后可以慢慢，不管是互相支援或互相鼓励这样子。我觉得我是一个离开家里才找到回家理由的一个人。然后就是我也希望未来在我们云林这个地方，可以越来有更多这样子的年轻人，因为我们。来的，然后是从网络上看到这个活动，原本是先看到影片的一个 YouTuber 的影片访问，后来觉得这个是非常有趣的。就是觉得在地的年轻人真的有想要把这边整个再复兴起来，每次报名都报不上。那这一次好不容易报上了，对呀，又刚好100周年，100次，第100次啊，100次，对，那。这个活动有没有让你们感动到的地方？有，我感觉到说，这种年轻人他们用心。加一点酱油，加一点盐巴。从来袂去想到有这种代志会发生在我身躯顶悬。我想讲当时我若好好安尼吼，逐工安尼点点来生产几寡导游，阮就会得过就好啊。当然是我都无想讲有法度讲安尼像讲因这囡仔做这工作，从来没有想过啦。应该咱附近这大家要做有心要拍拼的少年，大家 QQ 做伙。
这大家理想同款的吼，虽然是无同款的产业，但是即马互咱结做伙了，迄力量佫无同款啊。庄脚你若有心要做，佫大家少年人已经结做伙，安尼嘛是一种足好的力量啊。那今天呢，其实要跟大家谈一个很特别的主题，就是猫有9条命，我们有10个肝。其实我们年轻人回来之后，其实有很多想法想要在我们的地方落实，那不外乎我们希望让地方变得更好。我哥可能是用料理来连接大家，那我这边其实期待是靠更多的有想法人，然后来这边，然后跟大家分享他们自己在做的事情。那希望也许有一些改变，所以想法是它不仅是肚子要吃饱，脑袋也要跟着一起吃饱，所以飞雀也是因为这样子才会变得这么完整，就是它有吃的部分跟思想的部分、文化的部分都在里头。酱油工厂的祭典完成。我有一个赛雷帮，这个赛雷帮就是希望街仔顶吼，在咱赛雷街啊。有老人、少年人，还有囡仔，各个年龄层的人在这个街上玩在一起的画面，这是我最期待看到的。当然希望如果我们可以更好的话，我们当然希望大家都可以一起更好。